OK，大家好，我是废墟啊。那么这期视频主要跟大家介绍一个模拟那个多模态的一个流程啊。那么前期的那个视频的一个 demo 你们也看了，里面所有的音效呢都是通过我们本地的那个 Foley 去做出来的。那么这一次所有的流呢，我也上传到了那个 Running Hub 上面。Running Hub 上面的话，一共有5个流，我增加了一个那个加密版的一个版本。那么这个加密版的话，我们是需要分成2部分的。你们在生成完一个视频之后，那么两个流程都是已经解锁的，都是支持 NSFW 的。那么第一步的话，如果你们玩的是这个本地解码的话，你们就需要把这个先生成之后，然后再把它导入进来，再生成。那么我设置过 Foley 的话是支持这一块的内容的，好吧？那这个我就不细讲了，你们到时候根据上面的一些那个教程，你们可以自己去看，好吧？那么 Running Hub 是我最常用的一个平台啊。你们第一次注册的话是会送1000的 RHB 的，那么每天登录还会送100点，好吧？那么我继续回到本地给你们讲。那么原本是，我考虑到那个 Foley 对于本地的一个要求比较高，我是没有打算做的，就这个事情一直搁置着。那么后来呢，我那天一直在找，然后找到了那个 Foley 的一个量化版。然后它的速度非常快，我本地一个12级的话，基本上只需要50秒左右就能那个跑完，并且还是在那个经过 Queen 3之后的一个速度啊。那么它的安装呢，的确还是依旧很麻烦的，所以这一次呢，我也给大家做了一个整合包。这次我单独给大家关于这一块所有的那个流程做了一个整合包，然后你们如果自己如果安装不了的话，也可以下载我的那个整合包去使用。那么你们想要自己尝试的话也可以，我待会儿会把那个具体的安装方式跟在网盘的一些资料跟大家详细的说一下。那么这一次的话，还是要感谢一下那个 AI 代码侠土豆的，因为这2天我们整整测试了2天啊，那么除了中间我去做了一下那个 remix 的那个视频啊，那么中间土豆也一直在测试啊，所以你们也可以给他去点个关注啊。那么我具体讲一下那个整个流程啊，就是我们先看一下那个作者的一个介绍啊。那这个模型的话是有2种模式的 ，FP16 跟 FP18 的2个模式。那么我测试下来之后呢，我发觉 FP8 跟 FP16 的差距其实生成的音效效果很小，就是几乎2个生出来的差别其实没有什么大的差别。所以如果你们本地那个压力比较大的话，可以用 FP8，我觉得没什么区别。那么虽然我是跑一个 FP16 的一个那个 FP16 的一个版本啊。那么这个插件的好处，就这一次作者更新的一个好处是什么呢？一个它增加了一个分块，那么可以让我们更自由的去降低一个本地的一个显存的一个压力，它还增加了个 touch 的一个加速。所以你们看到之后，我会把这个插件的那个地址留在那个我的简介处的啊，你们记得给作者去点个 star 啊。那么作者也把那个量化的所有的模型都已经放在那个爆脸上面了。那么我的网盘上面其实也放好了，你们到时候可以根据自己的那个需求去选择。那么我的建议的话，你们只需要选择一个，这里都不需要动，一个是 VAE， 一个是那个 Clip 的。那么你们只需要选择就是一个是选择 FP16， 也就是这个原版的官方的，那么还有一个就是选择这个 FP8 的。不对，说错了，这个 FP16 其实它也经过量化了，这也不算官方了，好吧？就 FP16 跟这个 FP8，你们根据自己的去选择就可以了。那么我建议的话 ，FP8 其实也够了。这个到时候具体的我网盘里面也会跟大家讲，好吧？那么 Queen 3的话，我就不仔细讲了，因为我出了特别多期。那么如果像我下载好我的整合包的话，我已经内置了一个4B 跟一个8B， 还有一个 FP8 的一个4B。那么如果你们8G 显存的话，我建议你们就跑这个4B 的 FP8。那么因为它只是对它的要求只是生成一个声音的一个介绍，其实 FP8 也是可以的，好吧？这个我也测试过，是没什么问题的。那么你们如果当然了，你们想要效果更好、更精准的话，肯定是那个 FP8 效果，那个8B 的效果更好。那么我们从头开始讲一下整个流程啊。前面这一套，那么所有的总开关都是在这边设置的。
那么纹身视频这一块，我不知道为什么偶尔会有没反应，那么大部分的时候它都正常的，好吧？你们到时候自己注意一下。那么这一次的话，一共就是4个流，一个是图声视频的，一个是手尾针的，一个是纹身视频的，还有一个是正常的那个视频到声音的。那么从那个图声视频到一个声音呢，其实你们需要改变的就是一个提示词。那么原本我也想过去给你们接一个 Queen 3做一个自动反推的一个图片的一个那个流程，那么我实际测下来，其实效果真的不是很好。那么具体的教程如何去题写这些如何去写这些提示词呢？我在上一期的一个末尾，你们可以自己去看，我讲的非常的详细了。那么具体如何做，你们可以就去看我上一期的一个那个教程，好吧？在最末尾那一段。你们可以自己打开去看，那么所有的流程你们只需要写的就是这一段的一个提示词，就图声视频这一块的提示词是需要你们自己主动写的。然后分辨率的话，你们可以这边更改，然后依旧是个最长边的一个选项。那么其他你们都不需要去动它，唯一的话这个浮点数你们也不用动。那么声音时长的话是根据你们生成视频的一个长度去选择的。那么你们也都知道，那个 WAN 2.2 的话，其实基本上也就跑个5秒，最多跑一个7秒，所以我就设置在了一个7秒的一个状态，好吧？这个你们其实正常也不需要去动它，唯一需要更改的可能就是一个最长边的一个分辨率。那么这次的搭建的话，还是用的我们最新的一个 Remix 的一个模型，它本身也支持那方面的一些东西，好吧？那么分块的话，你们根据自己的需求去开启就可以了，好吧？如果你们是一个8G 的显存的话，我建议把分块拉到最大，然后也是可以比较流畅的跑的。那么8G 是可以跑的，这个经过我的测试，只需要你们，如果你们是8G 的一个显存，那你们记得一定要把分块拉到最大，并且使用一个4BFP8的一个选项，然后再把这个换成一个 FP8，那么你们一个8G 显存也是可以跑出来的，好吧？这个你们一定要记住啊，这是你们到时候如果你们一个8G 显存需要设置的一个搭配。那么12G 显存的话，就按照我现在去做就可以了。12G 显存你们甚至可以把快交换给它关掉，是可以跑的，没有问题的。如果是个832的分辨率的话，那么1024分辨率的话，你们还是需要把快给打开的啊。如果你们是12G 显存的话，16G 的话就不用说了，你们应该是无压力的跑这个流程。那么在传过来之后，你们记得每次去看一下这个红色的框框，好吗？如果出现我注释里面的一些问题，你们就把它关掉就可以了。具体如何去安装这个加速的话，其实我最初始的视频是有这个教程的，并且我的那个纯净包是已经安装好的。那么传导过来之后，它生成是一个32帧的一个视频，然后再把它接过来进行一个 Queen 3的一个反推。反推完之后呢，根据一个提示词的生成，我们又把它接到了那个 Foley 的那个提示词上面。事实证明啊 ，Foley 之前我们觉得效果一般，是因为没有写提示词，就是这个在没有写提示词的时候 ，Foley 大部分生成的其实就是一个莫名其妙的一个背景音。那么在续写完一个提示词之后，它的效果明显就好了非常多。但是你们经过我们这2天那个大量的测试啊，我们发觉 Foley 在对于一些2D 的动漫类型的场景上面，它的识别场景的能力是不足的。它最好的效果是在真人跟 CG 这个场面上面。当然了，有一些视频它可能声音的效果不是很明确的话，它也是生成不了的，还涉及到一个抽种子的一个概率啊。那么2D 类的话，我们经过测试是大部分都是效果不佳的，所以建议你们是尽量在一个真人类或者说在一个 CG 类的场景中是可以使用这个的。那么你们在使用的过程中呢，如果这个场景它的声音效果本身就是不多的，那么你们生成出来大概率也是没有什么特殊的一些声效的，这个你们要注意到啊。因为所有的声效，那么首先你们这个场景中得有，如果本身就是一个很平静的一个场景，那么它大概率就会生成一段背景音。这个我倒觉得不是 Foley 的问题，你们哪怕去用闭源，同样也会有这么一些问题。那么我们实际测下来之后呢，对比一下 WAN 2.5 的那个闭源的话，因为 2.5 目前还在闭源状态嘛，我们实测下来的话，其实对比 2.5 的话，声音的效果差距并不算大。在有一些明确视频中有明确的一些声效的情况下，它的生成是没有任何压力的。因为前期的最开始的那个 demo 你们也看到了，这些都是它通过原生的一个 Foley 我们去做出来的一个效果，好吧？那么讲的比较多啊，因为这个相对你们很多人都没有去用过。那么穿插完这里边把提示词传导过来之后，然后由于再把之前生成那个视频传导过来，那么它就正常生成了一个音频。
然后这是生成的一个预览音频。那么 Arch 那边可能跟我们这边不一样，因为我们这边用的是一个最新的那个量化版的一个 Foley 版本。那么 Arch 那边的话用的还是一个老的。那么我跟那个 Arch 的温总也提了这个建议啊。那么后期可能也是会上的这个插件，但是其实 Arch 那边上不上，其实我倒也无所谓，因为云端嘛，它本身跑这些东西压力也不大。那么再讲一下首尾帧，首尾帧其实跟上面的图生其实到原理上面是一模一样的，你们只需要写完这个提示词之后，然后再把首帧跟尾帧的一个图片放进去就可以了，其他都一模一样。这个我就不细讲了，好吧？那么讲一下纹身，那么纹身的话用的是一个 Smooth 的一个 T2V 的一个1代的一个版本啊。那么我后面玩了比较久的一个2代，那么我发觉2代其实效果某些方面可能还不如1代。好吧，这是我自己玩下来的一些感受。那么所以我就给大家搭配了一个1代的一个模型的一个搭配方法，跟之前我出的那个视频一样。我们在低噪的情况下，我们选用的是一个 GUF 的一个模型。那么这边的话，在这个整合包中，我已经给大家放好了一个 Q5和一个 Q8的2个版本，你们根据自己的显存去选择就可以了。那么12G 或者8G 的话，你们就尽量选择 Q5这个选项。然后这边搭配了一个加速的一个 LoRa。其他都是共用的一些东西，那么交换块我也不细讲了，反正跟上面的都一样。这边的话就是提示词了，那么提示词的话，你们纹身视频的话跟那个图生肯定不一样，你们需要根据自己的那个想法去写啊。那么利用豆包也是可以完成的，这个反而利用豆包是非常简单可以做到的，因为纹身视频本身它的动态就不差。然后这边正常按照跟之前一模一样的流程接过来之后，继续到这边，然后后面的流程就一模一样了，好吧？那么再讲一下这个视频到声音，视频到声音就是你们把生成的，或者说你们不是那个通过这个我们的那个万做的一些视频，你们也可以通过这个去做。那么最高的话，最高支持几秒的话，我目前没有去测过，但是10秒是没有问题的，这个我可以确定。但10秒以后我不记得会不会报错啊，这个是我不确定的一件事情。你们可以通过自己本地去测一下。那么这边的话，反正最高一个10秒，你们把自己需要的视频放进去之后，然后它就会按照正常的一个跟这边一样的逻辑去生成一个带音效的一个视频了，好吧？那么流的话，我应该准备的非常充足的给大家，基本上目前最常用的一些东西都给大家已经备好了。那么唯一的区别就是 Running Hub 上面的话，我可能是把所有的流都是分开的，这边做了一个五个流。那么把它们全部一个个分开，相对来说你们使用起来更方便、更简洁。然后讲一下网盘啊，那么因为这次的整合包还没上传完，大概还需要5个小时。那么我大概会在明天把这个，那么我今天是在礼拜6录制的这个视频啊，那么发布的话，可能我会把它定时定到礼拜天去发布，我尽量让整合包上传完之后再去给大家发布这个视频啊。那么其他的内容除了整合包以外，其他内容跟大家说一下。那么这一次的话，如果你们是使用整合包的话，你们只需要这边点进去之后，到时候这边你们点开的时候肯定已经上传完了，这边会存在一个整合包，整合包的大小是123个 G， 那么实际因为我用了一个最大的一个压缩，那么它实际可能会有150多个 G 吧，所以相对来说模型还是比较大的，因为我们这边因为也涉及到了很多的流嘛，如果单纯只是一个的话，可能它才几十 G 就完成了，那因为涉及到了那个包括一些其他的一些模型，那么相对来说模型大小就变大了。那么这是一个整合包的一个情况。那么我建议大家还是尽量下载整合包，因为 Foley 这个东西的确不太好安装，所以因为我很少给大家做整合包，你们也知道我几乎没有做过整合包，唯一就做了一个干净的一个纯净包。那么这次我专门做整合包，肯定是因为我觉得对于你们来说，它的安装难度是非常大的。那么如果你们想要自己尝试的话，我已经把自己的把所有的模型也全部放到了这边。那么这里的模型跟整合包其实是一模一样的，这个是纹身图所使用到的一个 GGUF 的一个选项。那么 LoRa 的话，这个也是一个纹身视频所需要的。然后这个的话是我们这次所使用的那个 Queen 3VL 的3个模型。那么4B 跟8B 都是解禁的，都是灰灰大佬做的2个模型。那么唯一的话，这个 FP8 的话，因为没有破解版，那么我这个 FP8 用的是个正常的一个模型。
然后这边都正常的，因为这所有的流程都是通用的，这些东西包括那个 Unit 的话，唯一区别就是纹身的话用了一个 Smooth 的那个 T2V， 然后 VAE 也是共用的。那么插件的话，这一次用到的其实就是一个就是之前我跟大家说过的那个插针的一个插件，你们如果已经安装过的话，记得如果说已经安装过我网盘里的这个插件啊，就是插针这个插件，那你们不需要卸载。那么如果你们用的是自带的那个，记得把那个插件卸载掉之后，然后再去把我这个放到那个 Custom Notes 这个文件夹就可以了。这三个都是一样的道理，你们把它放到那个本地的文件夹即可。那么区别就是唯一的区别就是你们是需要装这个环境的。那么大概率的话，如果你们本地不是整合包的话，你们大概率是装不上去的，好吧？然后这两个我在上期视频详细讲过如何去使用了，你们自己去看我的上期视频，就在最末尾，然后留的话也放在这里了，好吧？那么这期视频比较长啊，那么也是我们做了很多的一个努力去一直在努力的去优化，包括这个提示词，我跟土豆测了非常多的提示词，后来发觉可能还是这样子比较好，我们出了很多模板，好吧？那么希望大家可以使用的开心啊，我认为这也算是我们开源端的一个多模态的一个模型了嘛，好吧？这期视频就这样子了。